Hello，我是阿迪丽江。Hello，我是阿米尔江。你们猜一猜，我们俩谁是哥哥，谁是弟弟呀？Hello，大家好，我是阿迪丽江。大家是不是很好奇我们双胞胎在家周末都会干一些什么呢？然后我现在给你们偷偷拍一拍我的学霸弟弟在房间里面周末都会干什么。标兵盆，标兵胖，炮兵炮，打了白的标兵的奔了北的坡，炮了兵的兵了啥了北。Hello，我和我弟呢都是在一个班的，然后在班上有什么朗诵比赛呀、什么演讲比赛呢，都是我弟和我们两个统统包揽下来的。嘿，老弟，你要不露一手？要不来个志向树？好，让我准备一下。我若爱你，绝不学攀援的凌霄花，借你的高枝炫耀自己。我如果爱你，绝不学痴情的鸟儿，为绿荫重复单调的歌曲。学累了，我们去书店逛逛。走。有点多光光的太阳。这书店不在家，小声一点。爹，哎，这是我老爹，他是一个外科医生，然后一下班就开始折腾他这个鱼啊。Hello， 这是我的妈妈，她现在给我们切水果。妈妈把火龙果给我留一点啊。你咋那么偏心眼儿？两个都留，两个一块吃啊！好，我们今天开个家庭会议，谈谈这次考试情况。我第二，反正要么就是他第一，我第二嘛。就是下次考试把哥哥超过他啊，必须。还有没有什么对爸爸妈妈要求？笑一笑。